走啊！啊，咋的？过节的。妈，你还整个鲜红？你他妈纯没屁搁了嗓子，没啥话说的了。你妈也是当年也是二道的林青霞。走了，看家。媳妇儿，节日快乐！谢谢老公。我的妈，净整那小土事儿，一点不懂浪漫，花儿都不送。大外甥，你不懂，最浪漫的不是玫瑰花，是他，还是当年的他。就这老爷们儿，花露齿的，我都不知道你咋跟他过的，还抠。没有，你老舅对我挺好，昨天还给我买个包呢。舍利。我俩出去过节去了啊，拜拜。要不说咱哥俩好，我没对象，你异地，每每到这个时候，你最讲义气。走吧，我安排，咱俩喝点去。我就不去了，老弟，我。为啥呀？嫂子从深圳飞回来找我来了。